大家好，我是贾医生。在临床上，很多小朋友这个感冒、咳嗽，是让很多家长头疼的一件事情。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个中成药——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。这个药啊，在临床上针对这个小儿湿积、咳嗽有痰热的情况下呢，应用来说是比较合适的。那么我们呢，主要从它的这个配方、配伍，还有临床的这个适应症，来给这个家长朋友呢，简单的说一下，让大家呢在使用这个中成药的时候啊，更有针对性，更好的使用这个药。这个中成药啊，它这个主要是针对这个小朋友啊，就是有饮食积滞，同时呢又有痰热运肺的这样一种情况的使用下是比较合适的。在临床上啊，主要有以下病症表现，一个呢就是咳嗽，第二个呢就是咳痰，而且啊这个痰呢一般来说，就是这种有痰的颜色呢是黄色的，代表呢体内有痰热的这样一个情况。而且啊小朋友这个咳嗽呢，一般在晚上的时候啊要更明显一点。除了这些症状以外啊，小朋友呢往往有一些这种消化饮食上的一些表现，比如说这个不想吃饭啊，肚子胀，口臭，然后大便呢干结这样一些情况。如果去看这个小朋友舌苔的话呀，这个舌苔呢一般来说就比较厚腻，而且呢颜色比较黄。针对这样一个情况下呢，应用这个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啊，就是比较合适的。在现代的这个病名当中呢，一般来说主要是针对小朋友啊有这种上呼吸道感染或者是气管炎、支气管炎的这一种情况。中医来说的话，主要是有这种湿积、有痰热、咳嗽这种情况，应用比较合适。下面呢，我们从这个药的配方上来给大家简单的再说一下。这个药物配方啊，主要有以下这些药。这里面山楂它具有消食的作用，槟榔它可以行气，通导大肠，而且呢也有消食的这一个作用。枳实它可以化痰消痞，枇杷叶它可以呢清肺热，同时呢又有止咳的这样一个作用。瓜蒌它可以行气化痰，莱菔子它可以消食，同时呢又有这种除胀化痰的一个作用。莱菔子它可以泻肺平喘，桔梗它可以宣肺止咳，连翘它可以清风热，蝉蜕它可以疏风清热利咽喉。整个这样一个配方呢，针对这种刚才我们说的这些病症啊，就是比较合适的。但是呢，家长朋友也要注意，我们在使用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的时候啊，它主要是针对有痰热的情况下呢，有湿积的情况下应用是比较合适的。对于这种风寒感冒，这种是不合适的。比如说感冒初期出现这种流清鼻涕啊、打喷嚏啊，这些一派寒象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呢就不适合使用这个中成药。